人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有钱没钱没有那么重要，有权没权真的无关紧要，钱再多也买不来健康，权再大也换不回情谊。人活着最重要的是情谊，无情无义的人遭人恨，狼心狗肺的人遭人嫌，日子穷一点没什么大不了，毕竟日子是活给自己看的，总不能一辈子都在与人攀比，总不能一辈子都在跟人比较，能够自由自在地活着就是最大的快乐。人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有钱没钱没有那么重要，有权没权真的无关紧要，钱再多也买不来健康，权再大也换不回情谊。人活着最重要的是情谊，无情无义的人遭人恨，狼心狗肺的人遭人嫌，日子穷一点没什么大不了，毕竟日子是活给自己看的，总不能一辈子都在与人攀比，总不能一辈子都在跟人比较，能够自由自在地活着就是最大的快乐。